那么关于说这个当年这个怎么胡锦涛2012年3月，这个2012年3月份回来的时候啊，这个回来的6月份回来的时候访问丹麦就被这个换了警卫呢？当时胡锦涛总书记呢，当时啊，记住，中央警卫局的上边单位是中共中央办公室，中办主任是谁？是令计划，还有一个中央警卫局归谁领导？总参谋部，这就是总参谋长，相当厉害啊！总参谋长当时你可以看到那个是多么厉害啊，黄鹏辉啊，那总参谋部是很厉害的。那习主席身边跟着他的人，警卫叫什么？叫王福庆啊，叫王福庆。还现在那个叫王文庆的已经是警卫局长了，那时候是副局长啊。这个王文庆、王福庆全是河北人，都是江时代游喜贵局长的部下啊。整个中央警卫局全是河北兵部下。那个时候呢，谁呢？这个胡主席的秘书啊，叫吴福明，军事秘书啊。这个吴福明啊，这个人啊，这个军事秘书人比较老实啊，人比较老实。还有一个就是还有一个毛主，还有一个胡的秘书叫什么了？大秘啊，叫后来是这个投奔了这个栗战书了。这些人。胡他没想到啊，人家总参谋部，人家啪嚓，那时候有梁光烈的兵啊，陈炳泽的兵，陈炳泽总当处长和梁光烈全是江家的人啊，人家令计划没反应过来呢，你没怎么说，人总参这边人就是悄悄以内部调防就调完了。再一个，中央警卫局到今天为止，可以说90%是老尤的天下，尤喜贵的天下，是江家的天下啊。这个尤大爷很了不起啊，尤大爷是绝对中国神人之神人啊，伟人啊，伟人之伟人。所以说，所有的战友们，大家看到。这个当时胡锦涛那个回来到机场的时候，他傻眼了。那原来那傅振华那跟狗似的，那颠不颠提前去了啊！你看看当时胡锦涛在这个十八大前去那个河北山海关，跟他妻子刘永清去看看那个叫什么洞去，结果傅振华自己调来3架直升机在空中给他警卫啊！傅振华当时胡锦涛还指上天说：“你看这傅振华给安排的。”结果刘永清就很不高兴，因为傅振华的拍马屁拍到了极致了啊，拍到了极致了。这事当然后来习近平当为副主席很不高兴。但是傅振华呢，就见风使舵，他知道啊什么时候出卖别人，所以傅振华在关键时候所谓的爆料，爆这个令谷之死啊，当时令谷之死最知道料的是谁呀？北京公安局的交管局局长宋建国，我朋友也被抓了，判了个无期，跟傅振华死敌，傅振华知道事情，还有到现场的人，所以傅振华爆了料。那么这些事情都能看出来，胡锦涛啊，当时啊就完全麻痹，一架飞机发现没傅振华了，一万家有车队没有任何人接，他在飞机上没有任何消息。整个这个警卫任务还是有的，就没有那些超规格的马屁精了，特别以傅振华为首。然后再回去就知道了啊，马上通知他去玉泉山开会，江老爷子那一坐说，你看令计划事你知道不知道啊，这个法拉利是李勇当时那个北大方正的卫星，是河南的银基的老板李龙神啊给的法拉利啊，都跟河南有关系，这人都跟我有关系，你看李勇卫星在里边抓着还弄着呢，所谓的成立西山会造谣，胡扯八蛋的事啊。那么这个时候你看这个局已经设计好了，所以锦涛回来就完了。锦涛本来是要宋以诚再干2-3年军委主席的，但是一看这形势你干不下去了，你必须交枪啊，把枪交出来。所以最后在这个京西宾馆有了那一幕，习近平感谢胡锦涛啊，这个带了好头啊，这个为国家为人民怎么样怎么样。然后呢锦涛从上去讲话拍照，实际上他已经完了啊，已经完了。所以说那件事情可以说明中国共产党的上边和下边无一人安全，无一人安全。在下边，当你在一人之下的时候，所有人啊都希望自己能成为最安全的那个人，希望自己的皇帝啊都是好皇帝。当这个人当了皇帝以后，都想当斯大林啊。然后呢，这个都想贝利亚，那孟建柱就是贝利亚，那就像每个人都怕自己是贝利亚被干掉。孟建柱想当贝利亚，那就想威胁现在活着的斯大林。共产党这个乌托邦体制最终就是邪恶的，恐怖、绑架、杀人越货。所以说最后是一人安全，天下都不安全，所有他自己也不安全。所以说现在习近平说的绝对安全是不可能的，他比谁都恐惧，他比谁都害怕，他比谁都不安全，包括他的家人啊。这就是我现在看到事实。但是戏剧化的结果呀，往往是很多事情集合在一起的。王健事件绝对是一次重大的政治革命的一次风向标。我认为这件事会带出很多事情出来，陆贼先生。